好吃 ，Yummy， 好吃泰文怎么讲？อร่อยอร่อยอร่อยมากใช่ไหม菜买是什么？这饮料。货柜星巴克。我们现在在什么铁道市集的？今天要去太鲁阁。耶！好了，我们现在要去看清水断崖，超漂亮的。我觉得这个阳光洒下来，这样照到我超美的吗？要结束了吗？你来靠近。哎，真的是山哎！你看后面这边，超漂亮的。大家来这边一定要做好防晒，我的手全部都是汗，那个擦的那个防晒油都流出来了。我们后面这边就是可以看到超漂亮的大海，每次看到海就觉得很疗愈。
就是白杨步道。开始，这里就是白杨步道，好漂亮哦！你看这个很壮观，你看这个叶子很绿。我们要去48高地，尴尬哦，这样很尴尬，超尴尬。自己讲，超级尴尬，超级热。帮大家介绍一下叶子，上面的洞洞是蜗牛吃的，有蛇哎、欸。我们现在要去山里面。小班哦，大家加油！我们穿这样然后来爬这个也太累了吧。我们本来今天想要去咖啡厅坐一下，想说，然后再去买个伴手礼这样，殊不知被带来爬山。
我们在探险。红麦呀，小红麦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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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台湾全纪录。我们在台湾全纪录。MIT 那个吗？这里好漂亮。来花莲三跪九叩。See you, perfection's real.
I begin to